北京物美京门商贸一门店进口猪肉和水果混检弱阳性，暂停营业。据西城健康微博消息，北京市西城区卫生健康委员会发布关于北京物美京门商贸有限公司西安门店进口猪肉和水果混检呈弱阳性相关情况的通报。西城区坚决贯彻落实常态化疫情防控要求，持续开展进口冷链常规监测。10月9日，西城区委托第三方检测机构对进口冷链食品进行核酸检测，其中北京物美京门商贸有限公司西安门店的一件进口猪肉和龙眼、火龙果、脐橙、奇异果等四件进口水果涂抹混检的检测结果呈弱阳性，目前该门店已暂停营业，相关产品下架封存。综合上述情况，经专家研判，风险较低。